我不知道是不是直接开始，我们看一看。哦，看来是。哦，不妙啊！连续的几个 counter 把林克给完全守死了，一命就这样拿下来了。第二次抓边，为了反射那个吃了个费尔。好丢，目前云的护还是领先哦，刚一看那一命 counter 收的领先太多了，拿到一个背摔，好，反应真好，但是 Ash 没有立刻按上 B， 又回到了领先一整命。拔到跳53%，但是输一命，又被打了15%，还不够。哈哈，算是追回来了，不过71%。哦，一下贝尔接两，一个贝尔再接一个内尔。没有拿到，157应该什么碰到都会死了，但是林克是打很痛的。这种是被边边中到一次的费尔就追平了，因为是满 rage， 不是追平了，就被逆转。好，没有给你那个后丢。我来讲，对方哦，真的很难讲哦。艾希真的追到极限了，他第一命是被 counter 给 0% 杀掉，第二命不小心自灭是低趴。哦哦，差一下，哦哦，两人都差对方一下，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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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
哇，领先这么多，被追回来这一场，太可惜了。很伤士气哦，通常在比赛的那种很关键，而且打那种刚刚打赢过自己玩家这样子掉一场，真的蛮伤士气的。我们看看云的户能不能调整自己心态。他们两个都是可以在 XGT 进前八的人，实力都很坚强的。哦，那个雷呀，28%而已。Ash 现在正在带着这个冠军奖牌逃走中啊，云龙虎在后面穷追不舍，还来，这我的。但是 Ash 的每一发攻击都命中，啊，死了！哎呦，还够这么的极限！飞出场外，死了。109，蛮伤的，因为 Sora 很轻，然后林克又是打起来像坦克一样痛的角色。哦，这一波能够守成功吗？直接撤离，不想跟你吃那个下逼哦。死了吗？没有，你刚应该是阿贝尔之类的，或是阿逼。前队不会杀，很漂亮，追平了。本来落后很多啊，那云龙虎的那个角色的手变非常非常的强，只要能做得对的话，像林克这样的回场其实是，哦，那个炸弹被切下去，然后引爆，一直被引爆。内鬼被抓到。那儿，后面的小圈圈挥到了，两人打得很小心，都知道对方开一波是很危险的。哦，这个没有拿到反向，留在场外，
直接炸回自己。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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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死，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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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1-1。他其实已经反击控过了，刚刚第一命那个你可能没有看到那一场，或者说没有看那一下，刚刚已经反击控几次了，但是因为他的硬直太短了，所以他就再放一次就好了。哦、oh, 不够，真漂亮啊！连续先刷第三次，这个命中了。哦，往上。哦，救那小飞镖。有吗？没有。这个因为会 tag 很漂亮，今天好像没有 miss 过几次，刚刚有 miss 过一次了，但是不中就是不会死。哎呦，罗宾汉的。6%，哎，差一点，不过jab推开对方。开一波。完蛋，哇，在边边被抓到费尔，才50%。死了吗？还不够。哎，不行，这个不能挑战，被骗了，出剑杀。目前 percent 是 Unohu 领先哦，他打的比较谨慎一点，因为他现在是落后一个 set， 一定要想办法吃下这一场才有机会了。火焰引爆了 Ash 的炸弹，炸了自己。
不过完蛋了，死了2-1。好，这一场是 Unohu 的 reset 的一场，很重要。丢！炸弹也要丢，人也要丢。那个不能够抓的，有三下可以做变化。完蛋停丢，哦，这一名又是由云诺后先收掉，能不能多打些 percent 呢？不行，0-0。17%的，有点像是那个叫什么Cloud 啦，或是 Lucina 他们的赛 B， 是比较免费的一个17%，没什么 commitment， 因为没中的话就不要进去就好了，啊中的话就免费了。哎呦，刚好是爆炸时候。飞到站了，抓跳，没有，不能惩罚这个飞镖的，但是啊，贝尔吗？后丢死亡，他是有杀衰的角色。Unohu能不能 reset 呢？打
一点算一点呢，这 percent。剩这一命就 reset。哈哈哈，被捞到！哦，87%，回得来吗？哎呀哎呀，没有瘦身 ，reset。到底谁会赢呢？今天的最后一场，开一整波，哦，开一整波，91%没有 answer。漂亮的转身抓，也没有转身抓了，来回跑抓。哎呀，没有着地，觉得自己还跳吗？我也不确定。33%，落后蛮多的，哦，那 match 真快。领先慢慢拉开了，但是不够距离，双方都放了个硬直很大的招式，没有打到对方。进得来吗？进来了，93%，越来越难追了。Four two， 夜市圈圈薯条斩，哎，滚来滚去，开一波。领先几乎一整命哦，哈哈哈，真是漂亮，推出去然后直接追平了，不能小看这个等级的玩家，一瞬间呢，你觉得哦领先蛮多了，你就不见了，就死掉了。哇，直接拉出 percent 了，不是直追平了。上来 fair 吗？没有，是 get out attack。哇，
90%。啊！哈哈，那是秀 clip。已经 reset 了啦，真的是大逆转，最后那两名收的真是有够快的，云诺户也不能放松啊，不管怎样，今天的第一名都是非常非常努力获得的，对他们两人来说。哦，漂亮的转身，这个不过因为蛮明显，那个运动户有在 mash， 通常第一趴通常不太适合敲，不然的话就损失一些 placement 那种放对方在一些位置的机会。我们用那火球把炸弹给引爆。这个被人重要，因为这个位置，哎呀，两次没有瘦身到，很不像 Ash 啊。他可能那边瘦身也很难回来，刚好在下面，如果没有跳，应该是没有跳，没办法移到可以上 B 的位置。哇，收命 58%。 哦，平台救了那一发。两个屁股刺，那雷放得很漂亮，把对方打开，给自己空隙回来。哇，好，现在又由云诺户领先。开一波，哈哈，啊，要等上来拿上 B， 然后云虎没有被骗，漂亮的 counter， 这个费尔没中，蛮出乎 Ash 意料的。哈哈 ，Trump， 这崖边川普，哇，不够，哦，救难小回立标啊！完蛋了，完蛋了，完蛋了！云诺户之前被这样收掉过，很难讲哦。哦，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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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啊，1-1。
不简单哦，这个冠军不容易拿啊、哦！两人的使出浑身解数，第一、第二种子。换衣服了，红色的刘海都还拿去洗了，沾满了血迹。提醒自己要呼吸，哦，我忘了呼吸。哦，这一命，哦，这个漂亮的火焰接后丢，完蛋完蛋。哦，刚刚那有个拉比，但是不敢放。不过这个菲尔中了95%，那多少 percent 呢？啊，抓滚！很难想象对第一种子这么做。哎，哎呦，哎呦，捞了个10%。哦，有一波，但是没有拿费尔。哇，刚刚那应该是个费尔，不太可能是接阿贝尔，按错，结果反而是因为那阿贝尔的那个拿剑的时间很久，没有机会。对应后面的那个 force match， 哇，吃了20%，好丢，就那小力回力镖。进得来吗？有要接阿贝尔，有要接阿贝尔。哦，这个没有必要，没有空隙，没有看到打点，差点就直接死了。拿到3%，死了！哎呀，那个太低了，躲掉了第一下强判。很少看到这样子哦，好，收命了3%，这一分很重要，是目前1-1，赢了的人就直接拉了。来一波，好，再 trump。上蹲，势均力敌啊，62-65。前丢，把空闪给逼掉了，完蛋了。没有上来撞那个炸弹，撞了炸弹就立刻吃上 B， 然后就结束了。死了吗？超危险！哦，2-1。
哎，许拉了。我帮他们两个紧张，分担一点紧张。好，这是 Ash 的冠军点，没有拿到转向的 up to， 但是还是拿了一波37趴。好，追平了，开一波。哦，看起来很可怕。谁会先收这一命呢？在下面住了两年才上来。哦，没有拿到，那其实应该上去的。圈一圈薯条。哦，哇，收命的是 You Know Who。脚都塞到别人的鼻子里了，进入膝盖的那个长度。还一波，两人又是很近的 percent， 追过来，脚被那个钥匙给敲掉。漂亮啊，浑身结束。哦，对方在准备对抗你的炸弹回场。哦，后丢会死吗？上丢。转身抓，很漂亮的动作。我们的中段班有些玩家都还做不太出来这么漂亮的转身抓。哦哦，两人都在转圈圈，你转我也转。谁先收到这一命呢？哦，先收掉的是 You Know Who， 134%。够哇，那个 Dance Match 够用了。这是 Ash 的冠军命点，赢了这一命就赢了冠军。拿内闪，哇！即使是在这么紧张时刻，他还是在尝试一些之前没有做过的事情哦。
这对就是打高端玩家的那种高等级玩家是很重要的。领先的是伊诺户，哦，刚刚那个超可怕，刚才才击杀，哦，二比二。打好打满了，冠军是谁都还不知道。两人的冠军点，最后了。第一和第二种子打到最后。开破阿贝尔，吼吼，云德户这一波开得很聪明啊，80%，好交换，哇，抓内闪。哦，真的是宇宙户的优势保持得太好了，进得来吗？这时候两方都很紧张哦，这个 dropping 那个 falling down 的 up air 的后半段先收命的是宇宙户，宇宙户又从败部赢回来这一场 XGTS 吗？哦，这个漂亮，抓得太漂亮了。想说那怎么收那一命，基本上真的看到了一个那个费尔的打点。漂亮 Perry， Perry 才有办法惩罚那种内人。66-47，72。进得来吗？盾牌按着死死的。哦，我刚刚那个是一个击杀 ，Ash 放掉了。出一波优势，两方都很紧张啊，云德户也不太敢随便，两人都哇，他是闪吗？一定要跳，云德户的冠军点。打到了一些 extra credit， 14%、30%，不敢进来哦，50%，哦，完蛋了，50%，最后两人的最后一命，漂亮的 Perry，
好 get attack。漂亮的回响，竟然是这样结尾，竟然是这样结尾，啊哈哈哈！哎。